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可真生气了。我把阿姨当家人，你就是我家人。哎，宝贝，妈，哎，怎么了，阿姨？想跟你说个事啊。因为我不是有个亲戚的女儿刚大学毕业嘛，过来广州找工作，我想去接一下她，顺便帮她找个房子，就是下午要请一下假。啊，你要请假呀？那汉堡谁带呀？我一个人带不了，我搞不定他，怎么办，阿姨？因为她第一次来广州嘛，人生地不熟的。哎呦喂，这怎么办呀？要不这样，阿姨，你让她来家里喽，然后晚一点我带她去找找房子，这边我熟，方不方便？可以啊，你把她叫来家里，这样你还能照顾一下汉堡，是不是？哦，那行，我打个电话给她吧。行啊，行啊，你把她叫来，没事的啊。好好，谢谢。哎，阿姨，你们来啦？对，来，快进来呀！我给你带了牛奶。哎呦，太客气了。来，进屋。我在外面换鞋吧，我鞋有点脏。没事儿，快来，我们不介意这些的。来，不用太客气。阿姨啊，给他倒点水啊，切点水果嘛。行。对啊，然后到饭点了，我们要不做个饭，然后晚点我带他去看看房子。这几天没走买菜哦，没菜了是吧？对。要不咱们去趟超市，带上他一起加汉堡。咱们去大采购一下，正好。也可以啊，咱们一起去个超市。好啊，走。婶婶，我们一会儿不是要去超市吗？对呀。我们家里有袋子吗？有啊，我平时买菜都会带。我们带一个吧。行，拿个袋子哈。好，我帮你拿这个。我平时放在这里。行吧，走吧。一会儿去超市多买一点啊。好。开我车去就行了。一会儿多买点肉和海鲜啊，做给他吃。你看他好瘦啊。好，做点好菜给他吃啊。行，好。哎呦，这仨看着大，做点给他吃。好。不用拿那么多吧？我吃不完的，姐姐。没。我放2包回去吧，婶婶，太多了，感觉也吃不了啊。拿一个就够了。好贵呀！哎，想吃就多拿几包，你平常对吧，自己都能吃。走，过去走。哎呦，这雨下的好大呀！对，幸亏我们快点回来，不然都要淋成落汤鸡了呀。还好汉堡没淋到，婶婶先带他。婶婶，菜放这儿吗？对。我帮你一起做吧。不用了，你出去陪汉堡玩一下吧。没关系，我在家也经常做饭。虽然不是很好。那汉堡跟妈妈在玩是吧？那你帮我洗点菜吧。我们今天晚上做什么菜？炒个辣椒，还有一个鸡。那我先洗辣椒。行，对，把这个辣椒帮我洗了，谢谢哈。拿去水冲一下，泡一下那个炒腥味，然后切肉吧。好，婶婶。哎呦，你怎么打上下手了，姐姐？你去休息啊？没关系，我可以帮忙的。哎呦，让他多练一下。以后我们还可以早一点吃饭，怕你有点饿了，现在有点晚。没事，姐姐给你弄个鸡蛋好不好？你要不要吃肉呀？要不要？馋不馋？你平常这样做饭吗？就是家里有弟弟妹妹，偶尔会做，但是做的不太好。哦，挺好。你还有弟弟妹妹呢？我家里面4个。哦，这么多啊？行，我们炒菜了哈。好了，那我们出去了，拜拜一下哈。
妈妈，哎，阿姨，哇，饿了。谢谢。来，你坐哪边？坐，一块儿吃饭。哇，好香啊！你们俩合作做的菜是吧？谢谢婶婶。咱们吃家常菜，吃的简单一点啊。来，你快吃。你爱不爱吃？吃点肉。我感觉你这个谢谢姐姐怎么那么。瘦啊？是不是阿姨？没关系，我可以自己夹的。好瘦啊他。看来你平常经常做菜哦。还好我做菜不是那么的厉害。就是经常帮家里打下手是吧？嗯，哎，你家里弟弟妹妹那么多个啊？我有2个弟弟，有2个弟弟。最小多小啊？才上幼儿园呢。啊，那你平常是不是以前也要帮忙照顾一下？对，我以前也会帮忙带一下，因为爸爸妈妈比较忙。哦，怪不得呢。嗯，我看你刚才都挺会照顾汉堡的。汉堡也挺乖的。你挺喜欢小孩是不是？哦，他比较乖，他也不哭不闹的感觉。对啊，他平常很乖的。那你现在，找工作怎么样啊？你想要什么类型的呀？怎么说呢？感觉现在都不太好找，然后刚来广州这边的话，也还不太清楚。现在大学生真是不好找工作。哎，你多吃点。好，没关系，我可以自己炸的。这外面雨下的好大呀！我的建议啊，今天要不然你就先在我们家借住一宿，因为现在天很黑，你去找房子不安全。这样会不会太打扰了？不会，感觉阿姨啊，感觉不太方便。给他腾一个房间，然后呢，准备点洗漱用品啊，你就先在这住一宿。没事，我就去住酒店吧，感觉还是太打扰了。第一次来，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可真生气了。我把阿姨当家人，你就是我家人，不要跟我这么客气。你想在这住多久都行啊，只要你没找到房子，或者你还没找到工作，你都可以先住我这儿，没什么。我家里边没什么人，不打扰。赶紧吃饭，就这么说定了，就这么说定了，阿姨。再这样我真生气了啊，赶紧。好，姐姐。